成一对差点缘分。以你朋友赵默笙怎么明白？他以前可是一走到哪里跟到哪里的。你问，怎么这个滋味怎么？让我照片进去。也许我想放在我身边，时时提醒我那段愚蠢的过去。没了天真选择孤身。你现在要不要回到我？我结婚了，三年前在美国。你也不承认。自己会是何坚持这分寸，却又依赖着余温。我很清醒，一直很清醒。其实你真正承认那段感情，你是你的什么？我前两天啊，看到我们赵小师，你们两个是不是有点不清楚？应该说，我的一厢情愿却无解决。赵默笙悄悄贴你的身下，承诺是今晚的考验。你干嘛看我？我好好的待在你身边。我考虑过了，如果三年后你注定是我女朋友，我何不提早行事完成？我发誓，一定会做一个最好的女朋友。抓紧了所谓的人生，追逐爱恨交换灵魂，选择自己满意的身份。剩下的去，给我一个理由，告诉你，你看，带好你所有的身份证明文件下来。你看，不想去就下去。过速过猛，过量过让，陷入迷惘，就去爱了。留在每个爱过的人心房里加温，爱过几分，恨过几轮，越仔细越疼。等了多久，忍过青春，却憎恨别人奋不顾身。你是不是后悔？你知不知道你已经嫁了？我第一次发现，原来我是真的伶牙俐齿，这算不算进步？你是在自恋吗？留在每个爱过的人心房里加温。我们好像在谈恋爱。孙医师，恭喜你，赵小姐，你以前的眼光就不错。他们给了我10年，我要默笙一辈子。